觉得要不要扣钱？啊，要不要扣？就是不给他，要不要？要。对，你们现在都点。等到你们真正面对学生社团的时候，为什么？暑假你又不在，你当初没有通知我啊！你要扣款的时候就跟我讲啊，对不对？是不是？这还是客气的，难听一点，标三字经的搞不好都有，对不对？你们学会就是烂嘛，收了我那么多会费，还不给我钱，有没有？是不是？好啊，对啊，大家现在讲的都很帅气啊，该扣啊，应该啊，你不要给他，对不对？那有什么问题？要扣啊！我说这个组长如果跟你们一样，扣啊，那什么问题？那你就会发现，像你们家的恒哥之后啊，现在恒哥处理学会，现在谁在处理学会？那个梅香哦，梅香就可能在那边，哇，怎么有这个哦？他可能就那个脸就跟不二一样，对不对？难得的 A 啊，不给我在对的，对不对？这不要录下来，我没关系，我应该可以跟他讲，对不对？他一定觉得很不舒服。哦，你们这些学生会都，你们在那边坚持什么东西？等下到最后他要跟你讲，不要了，给他。我跟我们会长谈的是，会长摆着，让我看一下，看看里面有没有情有可原的。什么叫情有可原的？就是在你们这些坚持的底下当中，有没有一些，好像你们的坚持也不见得那么有立场，让我看一下。然后我们会长、一长就说，好，组长你看。哦，就中间让我看到，真的有。所谓的情有可原，比方说收据没有盖章，收据没有盖到章，这件事情很严重吗？他的收据有没有合法？收据都合法的，为什么一定要收据要盖章？我是说经办人要盖章，经办人上面要盖章，可是收据上面已经有谁是承办人有没有？就已经有盖过章，就属于这样，总会有一些小细节，看一下。就不管怎么样，我就觉得议员我就觉得我们的议长，我就看他这样做，我就觉得，议长你是很有责任，就是说。你是很清楚知道你要做什么，那我觉得你这样才会逼着学生议会，对不起，逼着学生会，甚至逼着社，他才会跟着你走。所以这些东西你可以记起来，你这些议员哦，如果有的话，把它记起来要做哪些事情，而且一定要留钱质量的时间给学生会。我常常看到我们学生会抱怨说，会长，组长你看看那议会的真的很烂的，每一次都是今天发开会通知，那边叫我们开会，谁有空啊？所以你要先想清楚。我记得我念书的时候就告诉你。我们的议员我们的学生议会就提出来，我哪一段时间要开会，这个时间可不可以？议会有秘书长，学生会也有秘书长，两个秘书长一瞧一下，这个时间可不可以？定下来就定下来。而且我们那时候开会要开1个礼拜，我们每一次场会要开1个礼拜，但是不见得1个礼拜，可能是135或者是246，开一天停一天，开一天停一天，或者有可能113天，反正大家协调好，就哪一周要开会，大家自己避开。就像我相信你们学生会一定有瞧好，你哪一天要开会，避开哪些时间要开会。对不对？你可能像我们学会就固定礼拜二晚上6点半，所有的干部你就要必须把你的打工、这个玩的游乐什么乱七八糟就要排开。议会也一样，现在不用定到1个礼拜，但最起码你要定出你开会的时间要先定出来，大家去配合，这样懂我意思吗？那你要叫人家交资料，一定要给人家1个礼拜以上的时间。哦，好，这是学年度的哦，下学期要做的事。那年度我就不用看了哦。好，这时候就有我刚刚讲，就是排定所有的会议。那这个如果没有，其实议会的规模不大，这个委员会其实可以规模。哦，但这个经费稽核，就是每一次核销当中你都要去看。原则上我们会希望的是所有的组织啊，就是你的经费稽核，就是你有会长，你总务部盖完章之后，会长盖完章之后，要送到议会的经费稽核委员会去看，是不是这个样的预算到底合不合适，到底合不合适？哦，那法规这是这边有来，法规就只是一样谈的，就是所有的法规的一个资料。接下来我要谈点比较枯燥的，前面谈了一些扯屁，学生会的规模价，接下来谈的是比较枯燥的。所有的议事规则都在运作，让你可以开会。所以开会的过程当中，第一个一定是清点有序，懂我意思吗？每一个会议，我相信它都有规范，谁要出席。每一个会议都告诉你规范，说要多少人出席，都常常告诉你要有多少人出席才可以开会，对不对？通常是1/4的人出席可以开会，就可以开会。但是要决议的时候要1/3。从1/4变成1/3的时候，要表决动用到表决的时候，就发现它的顺序是
来开会的来讨论，然后到要表决的时候，要有一定人数。所以每一次开会你都应该怎么样？清点人数。那每一个每一个议案，或者每一个开会的规定不一样。不过原则上，其实我会希望今天要能够开会的话，要能够开会，最少你们的人数要定在出席人数的1/3，懂我意思吗？出席人数上面，我必须要讲，当学生议会跟学生会在开会的时候，是以学生议会的，我刚讲那个常会，是以学生议员的人数为主，而不是以学生会的人数为主。听清楚哦，开会因为对于那样的一个议会的常会那个部分。学生议员是有出席的权利，而所有的学生会干部，他只是列席。所谓的列席，就是我邀请你坐在这边，干嘛？接受报告，接受质询。我有问题问你，你才可以讲话；我没有问你，你就只能闭嘴坐在那边，这叫列席。像议文，他会出席学校的校务会议，那叫出席，就是他有投票权，他也有发言权，你懂我意思吗？他都有这些权利，但如果他今天只是列席，那很抱歉，你只是旁听，坐在那边。除非我今天有要求，我今天有开口，希望你来协助我做什么事情，不然你就只能坐在那边。所以，如果是我们刚讲的那个常会，那是以学生议员的出席人数为准，你懂我意思吗？那如果说你们只有10个议员，那我真的建议你，学生议会的议员，无论如何一定要凑到6个以上，2/3以上再来开会。因为这样开的议会才有意义，懂我意思吗？那至于学会的干部，他是列席，那当然我们会希望全部人都出席，可是你就知道现在学生其实忙打工、忙上网、忙网咖、忙乱七八糟很多的事情，所以不见得那么有空。但不管怎么样，我都要告诉你，就是出席人数是议会如果常会的部分的。那至于内部的会议，如果你们内部的会议，那当然是以你们内部干部的出席人数，不是一定哦。OK， 所以一定要有这个。再来，他会提出一些议案，就会有一些动力，好，就会有动力或者是不动力。那这个部分，他提到的就是，你这些提案，他给主动无参，他的这个主动力，他是今天他的动作就是你的提案，他就当一个提案，他不需要附属在其他的动力，他不需要去附属在，等一下我们后面要介绍，哦，你的提案它就是一个动力，就提出来讨论，好。其他的这些附属动力有这么多。今天所有的立法委员能够卡住议事，让它空转，就靠这些东西。不要小看这些，不要小看。来看一下，无限延迟动力、修正动力、复原动力、定型动力。你今天提案，我提了一个法案，紧接着下面一个动作要干嘛？就会有人依据这个法案，提了下面一个。不想审，怎么办？就说啊，我今天不想审这个法案，就把它怎么样延期。常常你听到以前的立法院或者是县市议会有没有无限期休会？有没有不爽？然后就说无限期休会，因为抗议某一件事情，抗议某一个什么某一个部长，或者抗议某一个官员的一个提案，就无限期休会，停止讨论这个事情。你懂我意思吗？有可能，他就是依据那个，所以都靠这些。或者是修正这个提案，或者是复委，这个复委的意思是交付委员会审，就是你今天的法案丢在这边，我没办法一时间了解所有状况，所以就丢给什么法规委员会，或者丢给相关的委员会、预算委员会，比方预算报告，台湾的政府的预算报告，他就只会丢给预算委员会，让他去调，让他去吵，先吵一下，看看他到底这个里面哪些案子该过，哪些案子不该过。所以委员会就先3口第一次，懂我意思吗？这个可以用在哪里，你知道吗？像这种复委动，我们学校我会这样做的，你们可以参考一下。请问一下，你们现在1年补助给学生会社团大概多少钱？租给社团？不是，总金额，total。你们学生会不会现在1年大概不收100万？有。有吧？应该要有的，对。好，没人敢讲，知道。好，没关系。我先讲我们的，对于我们家的来举例。我们家1年大概1个学期大概收100万，所以1年大概200万。
那这200万当中的40%，40%是拿来补助给。现在笑的样子是很羡慕的样子，还是我们太少了？那我们就会分40%要给这30到40，我刚才讲30到40，补助给社会啊，100万当中，我就会分大概30万到40万。那这30万跟40万给社政府，可是我常常看之前我们有改变几个方式，其实每一个方式都不见得。那我折中的方式就是，你要补助给社团，有些时候你真的不晓得社团在干嘛，是不是需要社团来说明？那按照所谓的议事的这个权责在划分的时候，社团应该跟谁报告？跟社团部报告。那预算应该是社团部汇整，送给学生会行政中心，汇整好1整本之后，再送给学生议会去。议员就是针对这个部分去统删，然后再交还给学生会，学生会再分配给社团部，对不对？好，这时候争议都这样很理想当然，就像这中央政府也是这样运作，就像我们今天要跟教育部申请经费，我不需要到立法院去报告一样，我就是跟教育部申请经费，教育部去面对立法院，立法院面对完了决议完了以后，剩下多少钱，你就告诉我你有多少钱，对不对？这个顺序上没有问题。可是学生不一样。所以我稍微有调整一下，在我们学校在这个副委，尤其是预算的部分的副委，我调整一下。他们今天钱少，社团会不会能理解？会呀。那议员有时候也想要问，到底为什么要补这笔钱？是不是？他删跟不删之间也想问。所以，我这个时候就在针对社团补助款这一块，我就请学生会派3个代表，学生议会也派3个代表，但是学生议会当主席。学生议会当主席，然后你们共同去审。那这个时间点要给社团的，你要叫人家社团来报告，没有问题啊，好啊，叫他来报告，对不对？该报告的该报告，对不对？那这个时间你们就讨论，要删、要减、要给、不给，都在这个小组里面去做讨论。讨论完了，很抱歉，这个议案就定了，你懂我意思吗？这个议案就定了，学生会也不再去做这样的变动，学生议会也不再针对这个部分去做删减。就这样定下来，这样了解我意思吗？这个部分是一个折中，但不是，我觉得不见得正确，只是我觉得大家都在学习的过程当中，这是一个折中的方式，让学生社团有机会报告事情，也让学生议会了解到底社团为什么要申请这笔钱，不然，你发现删都是学生议会在删，然后面对背黑锅全部都是学生会在删，全部都是学生会，因为社团部一定要所有的社团一定骂学生会。他来管理同学生议员，对他来说，给他钱的就是学生会，对不对？所以要骂谁？他一定骂学生会，他才不会骂学生议员。学生议员到底是谁？他妈的他也不知道，他都不知道的情况下，他怎么去骂？对不对？所以我才会说组成这样的小，大家一起来面对。这是预算。当然，有一些提案你可以交付组成委员会，副委就是交付委员会审决。这是副动力。那当然，会场上会不会有因为开会过程当中吵什么？比如说什么？秩序问题就是有人在那种突然一只小狗跑进来，会长一只小狗跑进来，或者有人养宠物带一只蛇进来，然后放在桌上，不要怀疑，就是有人养宠物，你到东南亚去看到会有很多的人有没有？每次身上背一个黄金蟒在那边晃来晃去，蛇还好，背一个大蜥蜴在那边晃的人，不觉得更恶心吗？对不对？大的也还好，小的怕小的在那边晃来晃去。还可以放在一个对不对？你觉得突然带这种东西进来，你会觉得很不舒服？会啊，对不对？很多临时性的，有人在闹场干嘛？这种维护秩序，你没办法要，或者有人申诉，或者对针对表决方式要提出来，起立什么部长表决啦、2/3的决啦等等这些东西的，那这个东西就是依据你前面的提案所衍生出来，再来，临时的叫权益问题，这是临时性的，就是我现在马上要解决处理。比如说现在会场怎么样，已经吵翻，或者现在会场有地震，还需要继续开吗？不要，所以怎么样？有人提出一个权益问题是赶快先处理后面的事情，或者突然有人心脏病突发，在议场里面现在应该不会中暑，因为吹冷气，对不对？那突然有中暑怎么办？是不是？现在中暑
化学这种年代，大家应该马上知道怎么处理，对不对？碰到权力问题，也有可能怎么样？讨论到一半，讨论不下去，触礁了，该怎么办？就休息，休息，这都是你可以用的，你都可以用的。真的不想讨论了，吵开了，就提出散会，而且这顺序哦，来 ，OK。当提出散会的时候，要先处理散会。同时有人说啊，先休息。有人提出散会，要先处理2个，先处理散会，因为散会比较严重。有人提出散会，只要有人提出散会，就要散会，不是就要散会，就要开始进行表决。针对决定要不要散会，大家觉得要不要散会？如果有人要提出散会，那你不要说，哎，有学生也都提，每次都提散会，提散会表示你还在讲时间，不是不用讲，时间是这样，所以一般不会提散会这样的动作。这是让你知道它的整个顺序。所以其实议事规则有没有很难？真的不难，看你怎么用。每一个提案它都是一个动力，每一个提案，你的预算案、你的人事案、你的法案，它其实都是一个动力，都提出来。那后面当在审议的过程当中，觉得议员要做的就是后面这些，依据你就去审议。如果都顺的走。顺的讨论，那都没有问题。但就怕什么？过程当中每一个人有很多的意见，每一个人有不同的想法，每一个人不同的想法，怎么办？那你该怎么让他把每一个人意见包容起来？而且我后面我后面也会提到，其实开会不是你听我，也不是我听你，是大家取得一个共识。所以我之前在译文听过，就在社团经营上课的时候，其实一直很强调，所有的会议开会的过程当中，它很重要的一个点就是寻求大家的共识，不是你听我，也不是我听你，而是让大家各退一步，一起去完成你们一起的想法。那这个想法最后的结果是什么？不满意？你满意吗？一定不满意呀、但可不可以接受？可以接受。我要寻求的就是一个不满意但可以接受的一个过程，所以这是我要你的议事规则当中，其实就靠这些，但当然至于说你会什么时候、什么时间会用到什么，比如说开会的过程当中，你一定有提出要修正这个提案，但可能更早之前这个提案就已经交部委员会审查，或者是已经讨论过，那这个时候的修正其实就已经没有意义。来，再来这个提案，我们要回过来前面讲，所有的提案，学生因为在开会的时候过程当中提案，都要以书面为主，都应该要以书面为主，留下书面记录。这一点也是你们学生会将来要参加评鉴当中很重要的一个。可预见的未来还是会开会，可预见的未来还是会评鉴，就是学生会还是会接受评鉴。那很多人这次问我说，为什么朝阳的学生会这次没有得奖？你们好像得到优等奖，为什么没有特优？说真的，就是真的差在学生意愿，那你问我说，是不是成立学生议会就会得奖？容我这么说，前面的那5个，如果你们仔细去看的话，前面那5个嘛，得特优是5来6个，5、6个，那5个，这几年他们都有得特优，也就是这几年特优对他们来说已经是成功。那除非他这个学期或者这一年他都没有在进步，你懂我意思吗？那当然他会掉下来，不然你会发现还有一段距离。所以我必须要，我现在讲的意思不是说朝阳就没机会，而是要先告诉你们，如果你们真的觉得要追，那你真的要在这些 paperwork 上面要准备的很充分。这样了解我在说的意思？你真的在这些的资本上面要做的很充分。它真的有很多，尤其像我很佩服景文科大，或者是治理技术学院这2间学校，其实在科大的体系当中，他们在做这样的一个评鉴资料的时候，6个特优，不是6个特优，记得是10个，对，6个特优，6个是那个，6个是那个什么科大技术体系，
这6所学校其实你真的仔细看，他们的议会的这个书面的评论都有做到，懂我意思吗？那这中间包含的是里面相关的法案，学生会内部的法案，或者是提到学校的法案，这是都有。这个不是一天就会造成的，这要一点时间累积。了解我在说的意思吗？哦，那这些东西请你们每一次的开会、每一次的常会，包含会议通知单，包含提案单，甚至咨询单，你的回复单都应该要是书面，都应该书面。当然书面的不是说用手写，你可以用电子档，但是把它印出来。这个部分就是你要做出来的东西。哦，好，那相关的法规就是这一点需要时间，这需要时间的东西。好，这是一个提案。再来，发言的过程当中，这是让你告诉你开会过程当中发言不是举手就可以发言，有时候叫主席同意之后才可以发言。这一点让你们练习。现在我们常常开会就是直接讲话，对不对？想讲什么讲什么，没有。正式开会的过程当中应该要怎么样举手同意主席？可是现在大家也不重视，反正就是顶多举个手，对不对？那我可是你发现，其实在学校开会，像我如果去学校开会，我如果要发言，我会举手。好，校长说我可以讲，我在讲话。我不见得会说，我不见得会说，校长我要讲话，不会，他也不会这样，我就会举手。如果我要讲话，我就会举手。因为这是一个尊重。你怎么知道校长要不要让你讲话？会议的主席要不要让你讲话？对不对？会议的主席有权利决定是他让谁讲话。好，这是意思对不对？好，这里的过程当中，复议大家也用不到，但这个表决，所有的议事到最后，都会需要碰到表决。但表决有可能是这几个，好，所谓的声音节就是发出声音就可以，拍手啊、鼓掌啊这些东西的，有没有？昨天创下中华民国史上第一个，前一天送进立法院，隔天中午马上法案出来了，3读通过了军事审查法的审议条修正案，你们知道吗？拜托，关心一点国家大事哦。昨天中午通过了军事检查法。第4条、第3、第8、第几条？我们大概修正了，一共修正了3条还是4条？就是如果今天不是发生在战争的时候，所有的就是军人触犯的一些法令，比如说什么呢？真的叫红中秋条款，上级凌虐部属啊，什么酒驾啊，什么这个妨害自由啊等等这些东西有没有？只要不是在发生在战争的时代，这些的军人如果触犯到这些法规的时候，要送到一般的法院，就是民间的法院，就是法院来审理，懂我意思吗？这次大家会争议的就是，你军事检察署都是自己在审理，对不对？好，那我必须要讲的是，昨天那个表决真的是无异议通过，没有声音了，没有异议，有没有意见？那时候表决无异议通过，啪就盖章，前天送进去，隔天中午马上出来，哇，这真的是太厉害了！3读通过，3读通过，但是等一下告诉你什么叫为什么要3读？3读通过，那速度是快，那一定会动到表决，最后都会让表决。可是我必须要讲，表决除非你已经有很大的共识，不然你不要随便动用表决权。任何一个议案，除非你已经有高度的共识，不然你不要动用表决权。昨天这个议案就是军事法的一个修正案，军检法的一个修正案，它其实是因为在社会高度的压力、关注，甚至你可以说是所有人朝野的共识之下，它所被迫修正的，懂我意思吗？所以它不需要，它有它的就是它有它的发展背景，是在你们的一般提案里面。如果没有像昨天那个案子有这么大的高度的共识的话，不要轻易动用表决。我常常讲一件事情，表决结果如果是41比59，41比59，
表决结束是41比59，输的真的输了吗？赢的也真的赢了吗？知道我在讲，知道我想表达的意思吗？假设一个开会的人，我们都说开会要有基数对不对？要基数，9个人，正面4个，正面意见4个，反面意见也4个，主席这时候要投最后那一票，关键的那一票。你真的认为主席投的那一票，不管他投赞成还是投反对，赞成那一方就赢了吗？反对的那一方就输了吗？未必，还有得吵。如果这个案子它不是高度共识的话，这案子有得吵。所以为什么公投法规定统独这件事情不可以列入讨论？为什么？台湾的独立或者台湾的要统一，要走向统一或者独立，不可以被列入讨论？为什么？因为这太高度了，就太没有共识了。你懂我意思吗？赞成独立的，永远是赞成独立，不管他民调有几%，他可能有60%、70%，但那是民调，没有投票谁晓得？对不对？没有真正投票，你怎么晓得最后的结果？不知道，是不是？核四这件事情大家也知道，吵得沸沸扬扬的，不要盖核四啊！是没有投票那一天你怎么知道？做民调真的准吗？不见得，是不是？所以我一直要讲投票这件事情，如果你们没有高度的共识，所谓的高度共识是什么？就是大家对于这样的议案，就是赞成也好，反对也好，都是大家可以接受的。如果是这种情况，就可以投票，懂我意思吗？投票的结果是大家都可以接受，也就是今天不管结果是赞成或者反对，都是大家都可以接受，那就 OK， 那你就可以投票。如果不是大家可以赞成，那这件事情不要轻易，这样懂我意思吗？所以这是表决，虽然你最后一定会用到，那当然这里面这种声音解通常讨论就是大家高度具有共识那举手这是以前，但现在都只有记名跟不记名，比较多在用的叫记名跟不记名。所谓记名投票，这个最重视、最正式的提案，今天每一个人都必须要针对他的这个提案，对他的表决的这个所投下那一票要负责任，懂我意思吗？要负责任。那我们的选举不是要表决，我们选举不算，我就是因为一般的提案不记名的，就是投票就好，不记名。至于读会当中，它其实有分这几个顺序，一读，就是基本上就宣布有这样的事情，告诉所有的与会的会员，知道说有这样的事情，要做这样的事情，这是一读。所有的提案、所有的法案都会经过3读。你常常听过3读通过，有没有？3读会，读就是念出来，把这法案的名称念出来。这叫一读，所以我们现在很多法案，不要说都是一读之后，通常都是一读之后，然后怎么办？好，有这样的法案，来宣布一下那个艺术，它就有立法，通常是王金平的右手边，王金平的位置，如果你有机会可以参观立法院，如果你们想去的话，我可以帮你安排，我可以帮你安排参观立法院，而且我会请里面的人请你们喝咖啡，到委员的办公室，不管要蓝的绿的都有到他办公室，只要你跟我讲，然后我帮你安排。实际上可以的话，帮你安排参观立法院。真的，我好几次在立法院旁边去开会，就去教育部开会，然后开会那边打卡，那边大家都需要你来台北啦，对啊，要不然立法院坐，来立法院坐，讲难点，搞得立法院好像他们家一样。常常都好几个问，那几个我以前国甲的学弟就说，来立法院坐，来立法院喝咖啡啊，真的，只要我到台北去。你想来，我就带你去啊！真的，想来就带你去啊！但是你不要觉得我去的立法院会是去那个他们所应该这样讲，电视上所照的那个立法院，那个是议场，平常不会有人在那边，那个是议场，就像来朝阳，其实朝阳就立法院现在朝阳，假设来朝阳。你拍摄的就是我们电视上看到的拍摄那个场景都是在我们那个礼堂。那礼堂平常有人会去吗？
是不会去。所以常常我听到那些跟我讲说来立法院，到立法院来找我，我都刚开始我以为是要去那个领奖看的，其实没有嘛。它旁边有很多的大楼，然后那个大楼都有委员的办公室，他就是请你到委员的办公室去坐下来休息。所以你会发现，它其实是到立法院的其他的大楼，而且立法院不是一个封闭的场合，它是一个，它除了那个会场以外，它其实有很多栋大楼散布在外面，那都是每一个委员的大楼，每一个什么集贤楼啦，什么青岛或者什么青云楼，什么都是，就大概那些。如果你们要去，我可以带你参观，包含参观那个议事厅都可以。走啊，还可以拿个纪念，走还可以拿一个纪念，要安排，你可以跟我讲一下。好，来，这是议图。那通常我们法案都是一读完了以后，就丢进程序委员会，干嘛？交付审查啊，委员会程序委员会就会分，到底该不该哪个委员会讨论分案，对不对？程序委员会这时候如果都不动作就800字，那你就发现我们的法案就这样，所以很多东西都是一读通过放在那里。好 ，OK， 实质审查会在2读，最痛苦的会在2读，所以包含以前我们在讨论预算，你就会发现为什么要开3天？以前我在常会当中要开，我们当学生的时候，他就按照政府的规范，就是一读，第一天就一读，把所有的案件一读，哒读完，再来交付审查部，实质进行实质审查。那再来，如果实质审查是不是都有通过？2读会有参加、有出席、有开会讨论通过。如果你已经同意了，3读会，通常啊，如果2读通过，到了3读。除非有很大的不妥争议，不然你看到3读的通过，三读通过就会怎么样？其实3读都只是修正条文的那个论释，就第3读的时候，就只是在论释或者检查看看这个条文有没有抵触国家其他相关法律，就会检查做这样子。2读是针对这个法案进行实质审查，所以我们卡在最久，国家里面所有的法案都会在这个2读最久。到了3读的时候，就只是针对法条的论释或者法条有没有跟其他法条进行抵触，这样那就有意思了。哦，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哦，所以我们常常听到3读通过，3读就是这个3个读会。